傻妈被熏到咳嗽的厉害，还好被人看到。她就是太着急，感觉天气要下雨，想着赶紧把弄起来的水稻秸秆烧掉。本来她已经生病咳嗽，被燃烧起来的烟一熏，咳嗽的就更严重了。农场老板和前妻正在回来的路上，估计很快就能到家。他俩今天出去倒还算幸运，没跑空，找的第3家就找到了木板。傻妈已经在屋里晕倒，她现在不只是咳嗽，应该还伴随着发烧，一直都是这样，干起活来不顾自己的身体。农场老板已回到农场，对方和他说了傻妈的情况，赶紧往屋子那边走。因为太着急，停摩托车的时候差点摔倒，把农场老板前妻都给吓了一跳，嘟囔着埋怨。农场老板看着傻妈，也叫不醒对方，他的前妻还在一旁说着风凉话。农场老板现在都是让他3分，一般不和他争吵，不过对方说的太过分了，就会回怼他几句。今天农场老板前妻确实让农场老板省了100万越南盾，因为买木材的时候他成功把价格砍了下来。这方面他确实有能力，因为敢说敢提要求，这一点傻妈肯定是比不上他，两人各有优点。农场老板看着傻妈这样难受，心里很不舒服，细心地照顾着。在一旁的农场老板前妻早就已经吃醋，也正常，都待在这一间屋子里，想不看见对方都费劲。农场老板已经问清楚傻妈晕倒的原因，问题不大，本身咳嗽，再加上让烟熏了下，吃些药缓一下，应该就能恢复。